其实很简单，一样做这种小金球。但是啊，这一次的链条它是可以勾在这个中间环跟环的中间。它的内容物里面是这样子的，来，这个是大只的手机，我来试试看，可以放，完全紧绷，还好它皮革够软，可以放，关起来可以，但是就是整个横向发展它会刚刚好紧绷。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，两个是完全不同颜色的感觉，但是呢我觉得材质非常的棒，一个偏比较粉紫，一个偏比较鹅黄，非常非常的美。鹅黄色它是偏，它比较没有像粉红色那么多色彩的感觉，粉红色是有点偏粉紫蓝，这个呢上面都带有点小金葱，但是这个金葱啊我觉得是你不用害怕的啦。好，那黄色的部分翻开里面是米色的，然后它其实空间刚刚放过了，大只手机可以，小只手机可以卡夹，然后再加我们的口红都是没有问题的，然后就是这样子很可爱，你可以自己就是看你链条要扣到哪边。